宝贝儿，记得第一次我们相遇吗？记得，那是我陪你游戏，出了两个鞋子。对啊，15分钟丢了三个狗地。宝贝，你会不会认为我很坑？不会，因为我已经习惯了。那，出门可以不出装备吗？我想多攒点钱。记得我们相遇，一起打着游戏。你说你的手法神技总是无人能敌，可我后来发现一切都是欺骗，都在中路打着团战，你却假装看不见。你的神奇走位让我很是陶醉，你说英雄你全会，还说装备出得对。你总说你不怂，装备总是买重，出门的你从不买红，还说与众不同。一人躺在沙发想念一个傻瓜，真的不想去网吧，害怕网吧遇见他。你说多攒点金币，这话我心中牢记，明明他妈是个 AD， 为什么非要出 AP？ 我的宝贝儿女神，独一无二的女神，总是越他想超神的越过人家的家门。你说不行咱就偷，可你顶着塔去偷，虽然都是小朋友呢，总是被你忽悠。联盟这个游戏妹子就是场戏，她不会轻易放弃呢，她在演着独角戏。又是一个黑夜，香烟还未掐灭，还没等我出门找你，咔咔就送一血。我说妹子收一收，卖萌卖的弯炉沟，你说你能踏平九州，七夕人他不会勾。出门不买装的你还是依然了不起，哪是亮的就差哪里，这眼差的很无敌。玩个赵信真汹涌，长枪出战使劲捅，拿着咱家野区的红给了对面的酒桶。我说妹子你别怕，哥哥带你超神吧，你说妹妹能越塔，可他妈就咱俩。妹妹哥哥不在乎，随便玩吧随便出，哪怕最后还是输呢，哥哥也要陪你撸。